从前有只小小猪，它的名字叫佩奇。小猪和宽宽家快乐地生活在一起，得到了特别好的照顾。今年是猪年，小猪听说世界上还有几亿只它这样的小猪，它可想看看它们了。于是新年的时候，小猪决定离家去认识别的快乐小猪。小猪去到了城里，开始寻找别的小猪。路上人可多了，小狗可多了，可是就是没有小猪。小狗说：小猪你好呀，猪年快乐哦。谢谢你小狗，你能告诉我哪里能找到别的小猪吗？小狗摇摇头。旁边一只小猫也说：我们不知道。小猪走进一个市场，市场里面可拥挤了。突然小猪看见一只鸭子，小鸭你好啊，但是小鸭没有回答它。小鱼你好呀，突然它看见小猪的图画，然后它看见了一只小猪躺在案板上。小猪小猪，它叫了起来，可是那只小猪没有理它。走在大街上，小猪忽然看见一个货车，里面装满了小猪。小猪你们好，猪年快乐。小猪追着货车跑，货车上的小猪们喊道：谢谢你小猪，可是我们不快乐。一会儿车就看不见了，他开始担心起来。小猪跑呀跑，直到他看到一栋很大的房子。房子好大呀，房子里有一个电梯。小猪听见了其他小猪的声音，他去找他的小猪朋友们。每一层都有很多小猪，非常悲伤的小猪。小猪越来越悲伤，等他走到最后一层的时候，他看见了很多跟他一样小的小猪。宽说：小猪快回家，别在这里了。小男孩宽宽醒了，他希望世界上所有的小猪都能够有一个幸福的家。